哎呦，妈，天那热，你上屋来歇着去吧。哎呀，歇歇，你这草长得比人家高嘞。妈，我来吧，你上屋来歇着去。 去。 这钱得来两个，进去吃，就你睡。哎，树林惹祸了，给它送回去了。 妈，我去给树林树小童子去了。哎呀，婷婷，你放哪就关了。 谢谢啊，没事儿，来唱我新买的冰镇驴子啥？补了补了，我还得下地嘞。不差这一会儿。哎呀，这镇子的天，那老婆在事儿讲下地啊？不是的，这是你，要是我，我不蹲那门口骂他三天。不能这样。来唱唱。咋样？这夏天喝点冰的真舒服。婷婷，出门也不拿手机，省得你打电话能找着你。 我忘了，谢谢你啊，树林。给，看谁给你打的电话。俺俩来屋里坐会儿啊。我不坐了，谢谢你啊。我刚刚手机没有拿，俺妈给我送过来的。你找我哥有事儿？好好，嗯，好了，俺不跟你说了，俺要下地了。啊，挂了啊。 在这个世界，如果你有太多的抱怨跌倒了，就不该继续往前走。为什么人要这么的脆弱堕落？ 请你打开电视，看看多少人为生命在努力勇敢。曾经一起就算没有拥有。还记得你说的是微笑，抱着你到巷口继续奔跑。微笑像是高的梦，我知道。只要有人过窗，带着你到方向，天堂。 老板。 给我拿盘温香，拿个花露水。这个老人能用吗？能，这老人虽然都能用。这菜条你装个袋子。不用了，谢谢啊。啊，慢走。妈，我回来了。妈。
咱几个炒点红叶子吃吧。快。你呼呼呼呼呼呼！妈，吃饭了。妈，买的花露水放你屋来了，吃过饭我给你抹抹。乖，干点活了，多吃点。哎，你咋不蹭饭？我喝绿豆沙喝饱了。你喝点那了啥？好喝，我就多喝了点。哎，对了妈，你搁哪弄的绿豆沙？我买豆浆机，你要想喝，妈天天给你做。嗯。傻孩子。我再喝一碗。妈，你尝尝我这红薯叶子，更好吃。你吃饭。